怎么这么喜欢老爷呀？打呼噜，哎，打呼噜，哎，这个鼻子，啊，打呼噜。你看到没有？这是我们的李逵。李逵就是你什么时候抱他，他都在打呼噜。听到没有？听到没有？嗯，葵葵，葵葵，葵葵，快跑！葵葵，葵葵，葵葵又跑了。好了，这个小皮和皮皮，皮皮在这儿，皮皮，皮皮，这是斑斑，对，这个是斑斑，这是斑斑，好不好看？一不挤，一不挤，斑斑，哇，这个好好看呢，这无死角的好看，哇，这个小鼻子，哎呦，哎呦，来吃吧。你跑到哪儿去？我跟你说，你饭不吃啊！你像个皮猴一样。你看这个小王八蛋，你这个小王八蛋啊，跑哪儿去？走，吃东西去。走，往回跑！哎呀，这个王八蛋，这也太好看啊！好看啊！你，干嘛呢，斑斑？你在啊？斑斑，你在干啥呀？斑斑，斑斑，你在干啥？斑斑，啊，还在玩呢，他还在玩呢。你看这小王八蛋，你才多大呀你啊？你就开始吃动物干了？你才多大呀你啊，小屁股？你才多大呀？刚学会走路，你看这个也开始学吃冻干了，啊？真的是，终于记有。打冻干他一点反应都没有。啊，我们的马上你就要开始产后脱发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对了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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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嘿嘿嘿，好了。